今天到访了距离悉尼霍恩斯比1小时车程的斯旺西角，它位于澳大利亚新南威尔士州中央海岸以北，静卧在一个独特的半岛之上。一边是澳大利亚最大的海岸咸水湖，宁静广阔的麦夸里湖，另一边则是浩瀚无垠、激情澎湃的太平洋。斯旺西角正是这两片截然不同水域交汇融合的壮丽门户。顾名思义，角的地貌赋予了这里得天独厚的观景条件。站在这延伸入海的夹角上，视野豁然开朗，您可以远眺湖面的波光粼粼，感受海风带来的咸湿气息，聆听海浪拍打崖壁的雄浑交响。每一块岩石，每一片植被都讲述着大自然亿万年的雕琢故事。这里不仅是自然奇观的展示台，也是当地居民和游客钟爱的休闲胜地。清晨看第一缕阳光洒满海面，傍晚赏落日余晖染红天际。人们在这里散步、垂钓、观鸟，或仅仅是静静地坐着，享受这份与世隔绝的宁静与美好。斯旺西角，一个湖与海在此深情对话，宁静与壮阔在此完美交融的地方。它等待着每一位热爱自然的朋友前来探索和感受。